要这样做？这样的理念对我们所带来的启发可能会是什么？于是呢，我在这样子的启发里头，我想要引导大家去看所谓的极简主义啊。那在我给大家的几个连结里面呢，你比如说你看到什么叫极简，它是在二次大战之后啊出来的一些啊什么 minimal art minimalist 啊 minimalist 的这些说法啊。那这个极简主义的人呢，基本大原则其实就是少就是好。他们认为说啊，贪婪跟物欲是他们是给人类带来痛苦的主要原因，所以多做减法，让自己要的东西越少越好，这样子的风格已经变成了一种主义。那你说他跟老子之间是不是就有遥相呼应的现象，对不对？所以如果说你看到老子，然后你要去对他做回应做联想，那我想极简主义可能会是一个很好的例证啊。那特别是在我们现在的这种经济发展的情况啊，那我在这里随便念几个点啊，比如说极简主义给我们做的几个提醒啊。第一个，消弭任何会拖累自己的事情啊，那就是说啊，如果这个事情它会影响到我们的生活步调，或者它没有真正激发我们的内在快乐，那就会放弃，而且毫不妥协，把这些枷锁抛弃，对不对？然后第二个，空间上极简，喜欢单纯的生活，所以整个墙壁什么都不挂，整个屋子里什么都不装饰，整个地板上什么也不放，这是极简。所以说在日本呢啊，有一个真空的概念，就是认为这是首选的美学，认为这是对空虚的热爱。那这样的这个概念它可以放进室内设计，放进建筑，放进陵园布置，放进插花跟茶道。所以我们发现到说，老子的思想在你看到甘其食美其服这些字眼的时候，也许你只有停在字面上，你可能就想到说，哎呦，这个会不会太夸张，会不会太难做了？可是你发现到说，你在不同的时代之中把这个精神引入的时候，其实我们是可以进行一种创造性的转化。到底那个简，那个空，那个老子所带来的那个小跟寡，老子所谈到的甘跟美，到底要怎么样的理解？发现极简主义为我们带来了很好的示范啊，这样子大概有一点点概念吧。因为我们现在很流行的断舍离，有没有把 80% 的物品都摆脱，只留下 20%。 要买东西的时候只买 100% 喜欢的东西。那你想想看，那那些没有那么喜欢的东西呢，它就不会堆在我们的身边。我记得我以前刚开始在这个为自己的家里做整理的时候，帮我做设计的那个设计师，他是一个学生家长，他就说房子是人住的，房子不是拿来堆家具的，所以你不要再做任何家具了，你要把空间留出来，那是你要生活的地方。像这个也是一种极简风的概念啊，可以吧？吃东西也是一样，吃我们需要的，而不是只有想要的，或者甚至是别人想要的啊。那这些其实常常都会成为负担，当然也包括金钱，可以吧？甚至这种极简风啊，还可以包括在哪个方向呢？就是关于过去，我们常常会黏在过去的某些痛苦啊，某些过去的枷锁，永远不执着，把过去的东西放掉，就像把不需要的东西丢掉一样。这种智慧呢，也是极简。好，那我就很简单的说这么一点点概念呢，啊，希望大家在读老子的时候啊，会发现到说，原来它可以对我们当代产生这样的呼应。好，那我就补充到此啊，那我们今天呢？大家好像都来齐了，我就接下来呢，子婷还是帮我看一下，如果有缺的话啊，帮我记录一下啊，如果一两个有缺的话啊，那现在我就开始讲课了。上次呢，我们讲到的讲义，谈到了老子跟庄子的不同，对不对？那么紧接着呢，来看一下这个表格，这个表格是为了方便呢，大家万一遇到这种考试题目，有些题目喜欢考那个老子思想跟儒家有啥不同，大同世界跟小康世界有啥不同，那小国寡民跟这个桃花源有啥不同啊？这种考法呢，我想做个表格，也许大家看完之后心里会觉得再踏实一些啊。看我们前面谈到了这个小国寡民，比如说食的方面，他谈的是甘其食，不是说找好吃的来吃啊，是说对你有
你现在能吃的东西呢，你享受它，这是甘其食。那在吃的方面，桃花源又给了什么呢？我们发现桃花源呢，没有在那个百姓的甘其食的那一种意念上去做深入描述，他没有谈到说他享受他已有的，但是他有谈到说他有的到底是什么，良田美池桑竹之属，换句话说他们是够吃的。既然有良田有美池，在这里呢还有桑跟竹，桑是不是可以拿来做那个我们养桑，对不对？那个种桑树是不是可以养蚕呢？哎，那就是提供吃穿的了。还有竹，换句话说，人基本的需求不予匮乏啊，所以略有不同，但概念上基本上就是够用啊。那么第二个就是一小国馆没谈到的是美其服，那么《桃花源记》里面说的是衣着悉如外人。其实外人有很多不同的讲法，有人说跟外边的人都一样，有的人说好像是没见过的奇怪的人，对不对？那这两种说法呢，原因出在于说，对于这个中国民间的那个老百姓的衣着啊，到底在改朝换代的时候会不会有剧烈的变动，这是一个历史考证的问题。所以说这个问题呢，我在这里决定搁置，到底从在秦朝大乱的时候那个时候的老百姓，跟一直到经过汉朝，经过魏晋南北朝，来到魏晋南北朝东晋的时候，到底那些人穿的衣服啊，跟那个可能800多年前或者是1000年前的人们穿的衣服，到底有没有巨大的变动？有人主张没有，他们说啊，那个所谓改朝换代，这个换易服色改征朔，那是上位者的事，是朝堂上官员的事。老百姓底层社会的人穿的永远都是粗布短衣，所以没什么区别。所以这里呢，意思就是说，原先呢，我们来到了这么一个绝境，会以为这里的人是不是应该很不一样？结果发现他们穿的衣服跟我们都一样，所以才会有这样的翻译。那也有人认为说不可能呢，改朝换代，他们应该穿的很不一样啊，所以就会把这个外人啊翻译成说是我们没有见过的，简直是外地的人，不相干的奇怪的人啊。那两种解释呢，就在这个地方简单说明一下为什么会有这种差别。那回头来看，他跟老子的小国馆民之间呢，他没有对应啊，他只说美其服嘛，这里只说没有说他美不没有没有说他是否享受或者是满足于他已有的东西。不过概念上来说，可能他会近似，所以在后面的共同点上你们会看到俭朴知足，也就是说他们的生活里面呢，有什么吃的，就是那些简单的基本的东西；有什么穿的呢，就是那个跟一般我们现在老百姓底层的是一样的。第三个是住，那住的部分，老子说的比较多，就是安土重迁嘛，对不对？然后不相往来，就你会发现在这个点上，它略有一点不同。他们这里没有谈到他这个安土重迁的概念，但事实上他一定不离开，为什么呢？因为他是绝境，他既然是为了避难而入此绝境嘛，所以他的这个屋子呢，他的这个住的方面一定不会冒死而远徙，肯定不会，所以精神上一定相通。不过这里多了一点描述，就是说土地平旷，屋舍俨然，然后屋子盖得很整齐，这是老子所没有提到的。再往下，他说鸡犬相闻，这跟老子的鸡犬之声相闻是一模一样的，对不对？我发现到说，来此绝境不复出焉，遂与外人间隔，精神上应该是一样的，对不对？那注意隔绝这个概念上，精神相通没有错。可是住在这里的人彼此之间是不是相通呢？我想会有一点差别。你们记不记得当那个捕鱼的这个人来到桃花源的时候，是不是村中闻有此人，闲来问讯，大家通通来打听消息？这个跟鸡犬这个相闻，老死不相往来的老子描述是不是有点不同啊？老子的描述着重在大家各自活各自的，没有什么太高的相互依存，所以即使只是非常近，近到可以互相看得见，他都不往来，对不对？那你看《桃花源记》里面的人是否往来啊？照我看他的描述啊，我想还是有一些往来的啊，这是他在描述那一种生活氛围上不太一样的地方啊。但是就跟外界隔绝上来讲啊，不相往来，大的概念上是相通的，就是他不跟外界往来。
可是他内部之间呢，我想《桃花源记》里的人还是有往来的。所以你们看一下，在这个外部之间呢，因为既然没有这个国与国之间的贸易跟沟通啊，所以就算有舟跟船呢，他纵死不远徙，他当然就不会去乘船的，对不对？可是，在《桃花源记》里面呢，它会有阡陌交通。阡陌交通就是它田埂路啊，横的直的之间，它还是有一些来往的路径。所以呢，我想它的往来啊，内部往来还是存在的啊。不过呢，这种内部往来，毕竟它只是走路啊，对不对？甚至它还没有提到车或船，所以那种远程的交通工具应该一样是不出现的。在人情上，他说"时有十百之器而不用，生活简单吗？"就恨不得要复结绳而用之，对不对？那我们在这里看到最大的不同，可能就是在人情上。人情上当然也有相同，比如说你看到"黄发垂髫，并怡然自乐"。在这里，我想把怡然自乐稍微说一下。黄发是老先生，对不对？垂髫是指小孩。那这里不管是老先生还是小孩，身为这个相对弱势的这些群体呢，他们都还是很开心的。自乐的意思到底是什么？就是不用特别给什么，他也很快乐，这叫自乐。那同学可能听起来还是半懂半不懂，对不对？我想再换个感觉，让大家更贴近。你早上起来眼睛睁开，你快不快乐？我这样问你的时候，你可能傻了。我要快乐什么？对不对？你是不是要得个奖才快乐？你是不是要考个第一名才快乐？你是不是要偶像来开这个签唱会你才快乐？你是不是要有大餐可以吃才快乐？这样懂我意思吧？我们往往都在期待着生活里面的一些特殊的、稀有的、外来的这种事件或物质，我们才会觉得快乐。这都不是自乐。自乐的意思是什么事儿都没有，就天亮我起床伸个懒腰啊，开心，这就叫自乐。就是不倚傍于外来的、添加的那种意料之外的惊喜或者是特别的事件，都不依赖就能快乐。就这个意义上来讲，它跟老子肯定是相通的，因为简约吗？乐其俗，有没有看到吗？就是我原来的生活方式本身，我就觉得很快乐，跟后面所说的怡然自乐精神应该相通。但我为什么我说在人情上会有点区别呢？你看各邀还家，有没有？邀就是邀请，对象是那个武陵人，让他邀他回家，设酒杀鸡作食，然后各赴宴席家，皆出酒食。我们看得到热情好客，可是，在老子的文字叙述中，你会看到一种冷静的、内敛的、保守的那种文字风格，你看不到热情内敛啊，说错了，看不到热情好客。那这应该是在人情的描述上，你会读到不同的氛围，这是它不同的地方。但精神上还是一样的，自乐，对吧？自乐的意思是不倚傍那种外来的、添加的那些事件或者是物质，可以吧？所以整体上来讲，《桃花源记》大家都会觉得跟小国寡民的老子描述呢是相通的，但是细部上我还是会说这么一点点区别。比如说以这个这个热情好客这种现象呢，在老子的叙述里应该是不太有的，可以吧？最后，政治上是相通的啦，因为它是隔绝，最大的特点就是隔绝，小嘛，隔绝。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表格。你看啊，大同世界跟老子有啥不同啊？大同世界啊，就是大天下都是大家所公有的，对不对？所以我们要选那最厉害的、最强的、最优秀的，而且最热心的人来当我们的头，对不对？然后他说话算话，这当然很好啊，对不对？可是老子从根本上就怀疑，怀疑什么呢？当你崇尚那个贤或者是崇尚能的时候呢，一定会诱发人性中那些自私的力量，对不对？那个不贤的他也要抢个贤的名，那个无能的人他也要占的那个位置，把有能的人干掉，然后说我才是有能的。你在政治上我们看到一点都不陌生嘛，对不对？所以既然人性是这样，所以根本上呢，老子从根源上去解消那个你想要满足的欲望，连国都是小的，连百姓都是少的。换句话说，资源就那么一点儿，大家各自享有他自己的那一点儿，那也就无利可图，
知道吗？就无名可争，所以无利可图，无名可争，就是从根源上消解会诱发你欲望的东西。所以这个时候他也不崇尚什么贤跟能，好吧？所以在政治上呢，发现他们有不太一样的倾向。那大同世界的同到底是什么呢？大同就是同，求其同，求其同而存其异，就你跟我之间，我们取其相同之处。所以呢，你接受我，我接受你，我们大家一起生活，对不对？发现彼此之间要互相接纳、互相来往的。可是老子没有，老子他不太相信这种事情会发生，所以从根本上就说不必，就这么简简单单的，你就在这个小村落，我就在那个小部落，大家各自天高皇帝远的生活着，这其实才是最好的生活方式，对吧？这在政治上不同。第二个在社会上呢，那因为大同世界他希望那些棒棒的人通通出来付出嘛，所以人不独亲其亲，不独子其子，对不对？通通照顾了，老的壮的幼的都照顾，光管孤独废疾者都照顾，对不对？好，现在我们发现回头看一下老子，老子他照顾吗？他说不用照顾啊，我们也不需要那个特别跑出来当伟人圣人或者是什么传奇人物，不用。这个时候呢，大家各自在小地方里面啊，他不远喜，他不羡慕，他也不奢望，他也没有抱着那个什么重建家园，或者是扩大梦想，没有那些想象，他就在简单的生活里面，把注意力回头放在他现有的东西上面。哎呦，这是我常常使用的最简便的描述方式。老子的思想就是让注意力回到你现有的简单的内容里面去，对吧？好，所以这时候我们就不会需要一个圣人来高声呼吁，大家一起出来付出什么，然后我们大家一起贡献什么，他没有啊，那种彼此之间的一种互相依赖啊，互相贡献的情况，在老子里面是不讲究的。经济上呢，你看最大的区别可能是在经济上，对不对？因为大同世界里面的货跟利，我们看一下，货不是资源吗？利不是我们一般这个行为上的付出吗？他说资源上啊，一定不能浪费啊，物其弃于地嘛。换句话说，资源一定要充分开发。不必藏于己的意思是一定要充分共享，对不对？好东西怎么可以藏在地里面浪费了呢？可是在老子看来，不用啊，就藏在地里面就好啦。为什么呢？我现有的东西是什么，我就过什么生活呀。那如果要开发哦，那你得买机器呀。这机器国内没有，还从国外调啊。那你要开发的时候，你三个人开不了，一定要3000个人、30000个人才能开啊。所以这一种这个经济的结构性紧密性就要出现了。这一来，那里面有多少纷争啊？你开出来可能有1000万的收益啊，那里面光是那个公投啊，或者是政府啊，那一抽就抽到了900万了，老百姓最多就收到那一点点了。这就是我们所谓的开发。你相信说大家都会资源共享，那是个美梦。但是从老子对历史事实的深刻观察，他说很难啊，不太可能。与其这样，连开发都不要开发。所以你看，他有10有100之器而不用。所以他不要要求我们要个开矿机，他不要，都不要，是没有什么开矿机，矿都不开就摆在那儿。有茅草就盖，用茅草盖房子。那没有灯啊，没有灯就闭眼睛就睡觉了。哇，为什么要一定要电灯？哎，你看这个勇气啊，我们得想想看。这种读思想的好处就在于说激发我们的想象力，因为生活也可能可以是不一样的方式，对吧？所以虽有周瑜无所成之，对不对？所以他也用不着到海外去申请什么开矿专案，对不对？再往下，那治安上呢，谋避而不行，盗窃乱贼而不作，这是因为什么呢？你注意，这个原因是因为天下是公有的，你的就我的，我就你的，所以我不用偷你的，你也不用抢我的，这是因为公的关系。可是你看到老子在治安上是什么呢？他是因为没有东西可以让你偷跟抢，因为我们的东西都很简单，每天大家都是吃那个，你比如说你吃玉米，你就一辈子吃玉米，那我吃稀饭，一辈子就吃稀饭。那吃稀饭的不会羡慕吃玉米的，吃玉米的不会吃羡慕稀饭的，所以那个玉米的不会非得要搞一场大战争，然后非得要把那个稀饭给运过来，他不用啊，吃米的吃米，这个吃面的吃面，各自可吃各自的，所以他不是因为公有而不
这个不偷不抢，不是，而是因为根本没有什么可偷可抢，也不会起那样的念头，因为它经济形态极度简化，对吧？好，那我们就做这样简单的一些对照了哈。那么最后呢，问题讨论的第二题谈到了一个概念，说老子说的这个情况好极端呢、啊。什么鸡犬之声相闻这么近的地方，明知老死还不相往来，这对现代的人来讲实在是觉得好像天方夜谭。为什么呢？因为全球往来这么频繁，对不对？那你就算是原先有这么一些什么极少数的那种部落没有被开发的，现在也很难免受到外界干扰，所以我们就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说在封闭独特跟开放发展之间应该要怎么取舍。那这一种价值题在大考之中不是没有可能出现的，所以呢大家可以稍微想一下。那因为我们这一课呢，我有点想说让你们这一课休息一下啊，这个不交作业，不过还没有决定，我再想一下啊。那如果我想说这一题啊，我先把我想到的我找到的材料呢放上来，反正你们都已经可以下载这个档案了嘛啊，你们就稍微看一下也可以啊。第一个是主张开放发展的，你同学都知道有一个词叫做全球化，对不对？可是你们知道全球化的相对一个词叫做在地化，对不对？全球化的结果呢，听起来好像是非常夯的显学，可是我们知道所谓的全球化也就意味着一致化呀，对不对？全球化是不是就美国化呢？全球化其实就是英语化了呢。全球化之后大家用的东西是不是都往往趋向于类似，这个时候多样性就开始减少了。有的人非常喜欢全球化，第一点我就简单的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大家自己念一下，就在告诉我们全球化的好处，对不对？但是我们看一下第二点，第二点就是说，他们发现到多样性会消失，到处都是连锁餐厅，都是连锁饭店，都是连锁产品，是不是特色小店很容易就关闭了，对不对？特色小店其实是没有办法跟他们竞争的，那个成本差太多了，对不对？我刚刚讲英语化。弱势语言的消失是不是在这一种强势语言、强势文明的征服下慢慢就没有了？所以说每一个地方会变得越来越相似，你可能会觉得地球村多方便呢，但是很多文化的独特性是不是就跟着没有了？好，这是两种不同的抉择，同学可以稍微想一下。还有第三种，也有人认为说是不是可能通过制度的设计有限度的开放，比如说小琉球、长滩岛、巴彦部落，或者是我们这个很少人知道的台湾的一个地方叫莫古木鱼，这个呢，他们都是因为开放之后啊，把他们的生活品质都毁了，所以他们后来没办法，只好开始做一些节制。那你就会注意到老子给我们的启发哈，你不要把它当一个模型，想办法去复制一个跟老子笔下勾勒的模型一模一样的社会，不是，不要这样想。老子给的是说，如果这样子的话，你想想看，给我们带来的影响会是什么？所以我才会说它是对思想智慧的启发，像极简主义就是一种我们转化之后所选择的可能性。好，那老子我只能再讲到这儿，再往下的那个永远都讲不完了，赶快进入庄子啊。庄子呢分为内篇、外篇跟杂篇啊，那据说汉书里面还看得到52篇，那个年代我们现在看到的只有33篇，可见有相当程度的流失。那篇我们上次说了哈，庄子写的成分比例应该比较高。外篇、杂篇的话呢，啊，可能基本上是庄子的后学或者是庄学那些他的弟子们哈，他们集结出来的书。但是呢，里面也许也会有庄子的原文啊，这可能性还是很高的啊。那内容大概这样，我就不再细说。来看他的底下啊特色。他说庄子现存33篇，有7万多个字，其中呢最有名的是这几篇，我简单说一下啊。逍遥游，什么叫逍遥？逍遥就是绝对的自由。遥是什么呢？遥就是非常非常遥远。那逍遥合起来的意思是在非常开阔而这个 无边无际的空间里，人可以非常自由的翱翔翻滚，人可以自由的在那儿上下，人可以在那个地方高兴，那个任意的浮沉。所以这其实是一种意象，它表现的是一种绝大的自由感。他一开始是创造了一个小神话，他说在极北的天池啊，在那我们看不见的非常北方有一个小池塘，不是小池塘，一个大池塘。这个大池塘呢里面养了一条鱼，
那鱼啊名字叫做鲲，可是以当时的语言来说，鲲是小鱼的名字，对不对？结果这个小鱼呢多大呀，哎呦，鲲之大不知其几千里也。这一来他就打破了我们的想象力。为什么呢？请注意，庄子到底在干嘛？庄子他是在打破我们对这个世界的一种宰制性的习惯。比如说你从小到大呢，人家告诉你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这就是一个认知的习惯，你就觉得读书的人特别高。就庄子要打破，告诉你说这读书没有一定高。比如说你从小到大你就觉得说你一定要考前十名，考到第十一名你就觉得想上吊了，对不对？就庄子从根本上就告诉你说，考那不要说考十一名，就是考八十一名呢，他跟考第一名呢也没有什么贵贱尊卑之别。他在一直冲撞着我们对这个世界的想象。当你觉得女孩子一定要把一白遮三丑的时候，他告诉你那黑的其实跟那个白的没啥区别。他一直在冲撞我们既有的那些对这个世界固定的看法。那个东西现在叫成见，古时候在庄子里头用的叫成心。成就是继承的原有的，可能是僵固不动的东西。庄子在冲撞这个东西。所以说那条鱼啊，他一开始就开了一个大玩笑。当时称小鱼叫做鲲，他就说那条鲲大的几千里，这是第一个，大小之间他把它冲撞了。第二个，他还冲撞物类之间不能相转换的这种成见。他说有一天风一吹啊，那一条鱼突然之间一翻滚，就变成了一条，不是一条，变成一只鸟。这只鸟呢其名为鹏，连名字都变了，所以鲲可以变成鹏。后来大家又有个词叫鲲鹏，鲲鹏之志代表它飞得非常远。为什么呢？因为这一只大鹏鸟啊大得不得了，它有一天它打开翅膀开始鼓动的时候，哇，水急三千里啊。你有看过有一只鸟在这个拍打水面的时候有三千里的水都因为这样子波动吗？你看它挑战了我们想象的极限。这一拍呢，伯扶摇而上者九万里，就是它的那个高空那个所激起的暴风啊，它乘着那一股暴风啊就翱翔而上，飞到九万里的高空。你有看过九万里以上的鸟吗？没有吧。所以这个是一种极大的想象。庄子在这种非常雄奇瑰丽的语言里面，创造了人类过去从来没有过的大胆的想象。它让我们知道说，你现在在你既有的知识跟感知的系统里面，你对这个世界的理解其实是非常有限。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讲吧，到底什么才是美的呢？我们的认知都觉得说，哎呀，那个好丑，那个好美，对不对？你看你们的头像都会有很美很美的这个明星的这个样子，对不对？那你可以想象吗？那如果有人跟你讲说你选的那个明星不好看，你是不是就跳起来了？哎，庄子就开着这个玩笑。他说毛强利鸡人之所美，他说最美的就是毛强跟利鸡。来到水边的时候，鱼一看到它就沉到水底去了，那个鸟一看到它就飞得远远的，这叫鱼见之深入，鸟见之而高飞，对不对？他说你看这鱼跟鸟是不是不长眼啊？这么绝美的女人，他们居然不懂得美，还给我跑到什么水底，跑到什么高空。那庄子就问了，此事者孰知天下之正色哉？到底谁才懂得美呢？是那个鸟不懂，还是鱼不懂，还是人不懂呢？没有，天下没有所谓的正色。正色是什么意思呢？一定不变的审美标准，恐怕没有。因为人类所以为美的，在鸟跟鱼的心里面呢，没有觉得美。我常常开玩笑举一个例子，你看蜘蛛啊，哎呀，这个佩佩猪里面有个瘦腿先生，对不对？蜘蛛，这个蜘蛛出来的时候，如果它身上再长一根一根细细的毛，那八只腿在你的面前一起动的时候，你有没有心里发毛啊？好啦，我现在换个方式来说，若庄子来角度来看，来看哦，你看蜘蛛的时候，哇，恶心死了，这什么东西啊，黑乎乎的，对不对？哎，脚上还长着毛。那我们现在换个角度来看了，如果从庄子的方式来说，他会怎么说？那从蜘蛛眼中看来，这什么奇怪的动物，就长了两只腿而已，两只腿上面还没长毛，这什么怪物，恶心死了。哎，大家有点能想象了吗？也就是说，你在谈这个世界的各种物象的时候，其实你都是在一个前提下说，都是在一个基本的既有的系统下说。可是那个前提是不能确定为真，那个基本的系统随时都可能瓦解。也就是你其实只是在人类的习惯的方式里面观看这个世界。
我们再举一个例子来讲，你说你看到红色会不会觉得大喜啊？你看到白色是不是觉得丧事啊？可是你知道在地球上有些地方看到白色才觉得是喜，看到红色才觉得是丧事，知道我说的意思吗？所以你所认知为非常理所当然的那些东西啊，可能你只要换一个地方它就完全推翻了。庄子就是用这种方式来挑战我们的成见，对吧？唯有当我们具有这样子的能力之后，那个逍遥的可能才余焉开始。换句话说，人不自由就是因为受到诚心的捆绑。所以第二篇谈的是齐物论。那为什么叫齐物啊？就是说物之不齐啊，我们在这里分出贵贱，分出黑白，分出美丑，这叫不齐。齐的意思是什么呢？以道观之，物无贵贱。他在大道运动变化的这个侧面去观察的时候，那他这个运动变化之中，是不是会运动出黑的，运动出白的，运动出美的，运动出丑的？那个美跟丑啊，或者是黑跟白啊，都只是运动变化时所展现出来的样态而已，包括生和死。所以生跟死之间的对待呢，在他来看，也都是运动流转时展示出来的一个侧面。死并不是结束，死只是气消散的时候的那个侧面。生是什么呢？是气聚集的时候所展示出来的侧面。大概可以了解吗？所以以道观之，物里面哪有什么东西才一定是贵的，或者哪个东西才一定是贱的，对不对？到底是黑的美还是白的美啊？对不对？或者到底是高的美还是矮的美啊？啊，到底这个身上是要长毛的美还是不长毛的才美啊？你发现一切都是诚心的作用。所以齐物呢，就是在消解诚心，可以吧？就简单先说到这儿，我们再往下，不然会没完没了啊。来看养生主，养生有主，养生是有主的。怎么主呢？你看人类啊，你看我们看那个荧幕的第二行，渊都以为经，都是督脉，知道吧？从你的那个屁股的最下面那里，长这个尾椎的最尾端往上一直走走走走走走，经过你的头顶，再往前走走走走走，走到你的人中，鼻孔的中间下面这里，这一条叫做督脉。哎，那个时候就已经有督脉的概念了。渊都以为经，这一条主脉呢，就是人身啊颈中央的这一条最重要的主脉。那他用它来引申为中道或者是自然之道。换句话说，就像人的身体有那么一条主脉，万物也都有它的主脉，都有它运动变化的自然规则。就是我们要想办法去知道那个中道在哪里，常法在哪里。所以说想办法知道以后是顺应它，而不是想办法用自己的主观意志去控制它，可以吧？他说要是能够懂得那个养生之主啦，可以保身，可以全生，可以养精，可以尽年。换句话说，你就可以享受生命本身所带来的无穷的快乐。生命本身哦，注意我加了四个字，是生命本身的。那我们常常都会去追逐生命以外的东西嘛，在追逐的过程里就离开了中道，离开了那个都，对吧？所以养生之主就是去找到生命的那个原来的自然之道，它的规则在哪里。所以我们这一篇课文叫做庖丁解牛，在解牛的时候，他就是找到了牛体里面它的天然结构，而不是我的刀有多锋利，或者是我的这个力量有多强。刀有多锋利或者是力量有多强，这都叫主观，但是牛体的空隙在哪里，这叫客观。这样可以了解吧？理解到那个客观的自动那个自然规律之后呢，我解牛的时候啊，无论怎么解，那个刀都可以不损伤。再来讲秋水，秋水是什么呢？秋天的时候水涨了，那么水涨的时候，那个黄河的河神啊，看到滔滔滚滚的那个黄河的那个波浪啊，得意的不得了，他觉得天下之美都在于己，所有天下最美的水都在我这个黄河身上了。结果他乘着黄河滔滔滚滚的往东边航行，就来到了入水口的时候，发现汪洋一片，根本看不到尽头。他看见了啥？他看见了东海。见到东海的时候，他就傻眼了。我说我的天哪！啊，原来我这个自以为天下最美的黄河的波浪啊，来到海口，他也只不过就是嘣一下，就这样而已啊。这什么意思呢？他见到真正大的东西了。庄子这是一个很好的预言，就告诉咱们，这个大小都是相对的，所以说你以为很大的，你只要换个角度看就很小了。
那也就是说，你看，我们刚不是讲齐物论吗？我们所以为大的，其实它未必大；我们所以为小的，它未必小，对不对？我们看蚂蚁很小，但是在微生物的角度来看，那蚂蚁大得不得了啊！我们觉得人很大吗？但是我们只要稍微大一点，站在高空上俯瞰，发现人渺小的跟蚂蚁都差不多，大家可以了解吧？所以那个大跟小可以隐喻所有的我们对这个世界的认知，它都是在相对性里面建构的，对吧？那因为既然是这样子的，所以我们如果能够超越，站在超越的角度，重新再观看我们自己原有的认知的前提的话，我们对这个世界的看法会突然之间变得非常开阔。庄子提供的就是这种开阔的可能。好了，那我们不能再说了哈，最后来一个天下。天下就不用再说了，就是范顿当时天下各家之学，天下观很有价值啊，因为要谈当时的这个春秋战国时各家的要点啊，庄子提供了一些重要的材料。好了，就先这样子啊，我想我这样的概述啊，应该比课文说的更详细，所以课文我们就不重复了。再往下还有一分钟，全书大部分都用瑰丽奇绝的文字跟想象丰富的寓言。瑰丽奇绝，我刚刚用的词叫做雄奇瑰丽。比如说你看到那个大鹏鸟展翅，你现在所听到的大鹏展翅、鲲鹏之志、燕雀安知鸿鹄之志，或者什么鹏程万里，这些所有的词汇全部都来自这个故事。但这个故事本身就是一个绝大的想象，对不对？你想想看，那个伯扶摇而上者九万里，对不对？在高空上航行的那一只大到无可想象的那一，它的翅膀一张开，整个天都暗了下来，那样子的一只大鸟。那是非常雄奇瑰丽的文字，所以庄子对后代的文学影响非常的大，知道吗？因为他想象力非常非常开阔。那第二个是他善用寓言，寓言是他善这个里面有所寄托的小故事。那么他的寓言多到200多则，数量是先秦之冠。那么你在最后一个就是他不是采用雄辩滔滔，他也不是用什么严密的逻辑推理，他讲的都是那种奇妙的，你想都想不到的一个有趣的小故事。然后里面有时候是虚构，有时候是夸张，有时候甚至用真人来放进去。比如说颜回跟孔子对话，那颜回跟孔子根本没说那些话呀，可是他说的像真的，你一听就虽然忘记了颜回跟孔子到底是原来是怎么回事，但是一听你就懂了。他给的当然都是寄托的，就是我只要借这个例子，借那个故事，借我制造出来的某一种情境，只要能够打破你原来有的那种认知上的限界，只要能够启发你对这个世界的不同的可能的想象，或者是说让你从既有的那一种深固这个根深蒂固的认知里面被释放出来获得自由，他的目的就达到了。所以他的那个寓言本身是非常多样化。还有一个很重要原因，超过一分钟了我要结束。他认为说天下为沉浊不可与庄语，就是这个当时的天下呢已经沉溺浑浊的太严重了。所以你们看当时的那个纵横家到严重到什么地步，他说这个时候我要跟你正经八百的坐下来论道，那是没办法的。所以他天天都胡说八道，胡说八道是我开玩笑的加个引号，他天天都用半像开玩笑似的讲的半真半假的，简直或者是完全是想象的东西。那么不可与庄语的结果呢，就是他使用了多样化的语言艺术，其中当然主要就是寓言，还有所谓知言跟重言。那我们不要增加那个知识上的负担，我就让大家注意到他使用多样化的语言艺术，寓言就是其中一种，来表达他的深刻的思想。所以对后代的文学跟艺术啊，那启发非常的大，这也是为什么金圣叹把它列在天下第一才子书的原因。庄子名周，庄周啊，庄周梦蝶有听过吧？战国时宋国的盟人。宋国呀，这讲起来真的很可笑。你看孟子里面所讲到的那什么揠苗助长啊、守株待兔啊，那种智障的人都是出在宋国。所以我们以前我忘了是在上什么课的时候，大家都在开玩笑说宋国人是不是就智商比较低啊，为什么老是出现什么揠苗助长、守株待兔。可是最妙的是天下最聪明的人庄子竟然是宋国人啊。好啦，那宋国人他是在蒙这个地方，现在的河南商丘。你知道大陆为了观光啊，每个地方都想要说自己是庄子的故居，所以安徽也说他们是那个庄子的故居，那个河南商丘也说他们是庄子的故居，现在生意抢得可厉害了啊。来不管了啊，应该是河南啊。好啦，再往下，生卒年不详，约与孟子、惠施等人同时，庄子身处战争频仍、动荡不安的乱世。你们知道当时的那个国君啊，宋国的国君是暴虐到不行啊，
啊，他喜欢美人醇酒，战争杀戮，十一年之间发动了无数的战争，而且他还把臣子的老婆抢来啊。那有人敢劝谏的话，立刻把他射死。他当时啊，把那个皮囊盛血悬挂高处箭，当作箭，把箭道写出，哎，叫做射天。那你看，在庄子所在的那样子的一个地方呢，为什么要花点时间去讲呢？就是一个极痛苦的地方。所以这可能是激发像庄子他必须要著书立说，必须要去为大家提供一种痛苦的解决之道的背景。怎么办呢？这么苦怎么办呢？所以说在那个时候呢，当然解决之道很多人想法都不一样，中横家有中横家的，儒家有儒家的，对不对？那还有 各种各家。庄子给的是什么呢？庄子他本身也是贵族，是没落的贵族，我们都知道当时的知识主要还是掌握在贵族的手里，从孔子开始慢慢散布，对不对？散布到平民，平民都是。庄子本身是没落的贵族，那么庄子他的这个智慧，他的想象力跟一般呢当时的那个学者都不一样啊。那我们发现他给出来的那个东西啊，应该是这个，哎，非常独特的。怎么独特呢？你看，哎，我如果我们刚刚所给出来的那些想象，我们这样说好了，所有的思想呢，基本上都是在现实世界里面去建构更大的那个吸纳资源的能力，对不对？你们现在在学校上课，你看，比如说你那个耳朵一张开，眼睛一打开，你动不动就会听到人家讲竞争力，你会不会听到这些话？大人们都教你要懂得竞争，要竞争，要有竞争力啊，对不对？不是竞争力就是软实力，要不然就是表达力，通通就是力，对不对？你现在听到是不是都这个，对不对？那我们看竞争力好了，竞争力就是一个最常见的一种价值语言，他告诉你说你要能够竞争，可是你们发现到庄子真是非常不一样，他就是不要你竞争。那你说不要竞争不就被人家打趴了吗？不是。这个不要竞争的意思是，你不要去用着跟大家一样的诚心看待这个世界，你的注意力要放到更广阔的地方。所以钱穆的中国思想史里面说了，他说啊，先秦各家思想大部分都还是聚集在，尤其是儒家，主要是聚焦在人生界，但是庄子的思想呢，更多的是注意在宇宙界。这一点请大家留意，因为这个概念如果你懂了，将来在读苏东坡的《赤壁赋》就方便多了。赤壁赋正好就是用庄子给的这种启发，从人生界转向宇宙界，对吧？人生界往往处处都受限，宇宙界则是到处都无穷。那么用一个无穷无尽的一种开阔的宇宙观，去消解在人生有限的困境之中感受到的痛苦，对吧？这是庄子所提供出来的最可贵的东西。那么他自己在现实界怎么办呢？哎，说真的，他的现实界还真的蛮苦的。那你看他的这个苦啊，却居然不影响他的一个精神上的自由啊。庄周家贫，往代宿于监河侯，就说明了，你看连吃个饭都不够吃的，得去借米。那么这个楚穷驴，恶向困窘之具，搞向黄旭啊，这在讲他那个住在那个贫民窟里面，每天瘦巴巴的，他连那个鞋子呢，这个都是破烂的啊。那亦大布而补之，正鞋细履。据说呢，他鞋子断掉了，还用麻绳来绑，然后去拜访魏王。所以他一生呢，过这么低标准的物质生活，可是他却不以为意。那你说这样的人，要是有机会，人家请你当宰相，去不去啊？我想换作是谁，都立刻这个摇着尾巴也去了。但是据说楚威王遣使呢，要去请他当宰相的时候，他正在钓鱼。他钓鱼的时候头也不回，他就讲了一个故事给这个来请他的使者。他跟他说呀，哎呀，你知道那个乌龟吧？哎，有一种乌龟呢叫神龟，它非常非常的棒啊，那个身上的条纹怎么怎么好，品种怎么怎么优。这种龟呢是专门在祭祀的时候要摆在庙堂之上，摆在供桌的中央，然后红绫高烧，什么香烟环绕。然后就摆在那个供桌的正中央，你就看到他在那个趴在那儿被祭祀。这是一种乌龟，永远不能动，就趴在那儿让人家拜。还有一种乌龟呢，是活灵活现的，每天都在烂泥巴里面打滚的乌龟。他想晒太阳就上去晒太阳，他想游泳就下去游泳，他在高兴的时候就在那个烂泥巴里面滚的全身都是泥。他说这种乌龟跟他在那个供桌上的乌龟，我想问你啊，如果你这位使者可以选，你会选哪一种乌龟？这使者一听，想也不用想，这还不简单，谁要趴在人家当神龟啊？我宁可在那个烂泥巴里面打滚。他说你说对了，我跟你是一样的。
那还是请回吧，让我继续在烂泥巴里面打滚吧。我是不要到庙堂之上当神龟的。这里面请大家注意一件事情，这不是在讲品德高尚哈、哦，不是，当然也高尚，但重点在哪呢？他重点在更重视的是人们，人类精神的自由。所以他之所以不肯趴在那儿，是不愿意看在那个。那个什么什么丰厚的俸禄啊，或者是高那个高贵的位置，他不受这些捆绑。换句话说，真正的生命的精神自由远超过所有这些物质面的啊这些给予。那所以这个再讲一个故事我们就要下课。所以呢有一天据说这个庄子的这个辩论的好朋友叫做惠子。这个惠子呢跑到梁国去，人家他请他当了宰相。当宰相吃的喝吃好的用好的吃香喝辣很开心，就有人跟他说，哎，有个消息来了，听说你的当年的老朋友庄子来了，欲代子相，他要代替你当这个梁国的宰相哦。这惠子恐还吓死了，这个庄子我每次在他面前都吃瘪，他要是来这个地方真的抢我的饭碗，那我吃土了怎么办呢？不行，就遍搜国中，派出所有的这个什么大队，非得把庄子找出来不可。但是他的大队不太厉害，没抓到庄子。庄子居然直接就登门求见，他看到庄子吓了一跳，怎么你就直接就来了，没人把你抓住呢？庄子就说了，你知道有个故事吗？南方有一种鸟叫做鸢雏鸟，它吃的呢都是最上好的那种松果，它喝的都是最甜美的礼泉。这种高贵的鸟呢，在有一天呢，从天空中啊一声轻笑飞过去了。结果呢发现谷底有一只乌鸦，这乌鸦每天吃的都是最烂的臭老鼠，死掉的发腐臭的老鼠。他有一天抓到了一只那老鼠的尸体，趴在那儿正准备要享用的时候呢，他听到空中传来一声轻笑，原来是鸢雏鸟飞过来了。他就抬起头来对着鸢雏鸟非常生气，然后手抓着他的那个烂老鼠的肉，然后对着鸢雏鸟大叫。你不要来抢，这是我的臭老鼠，你不要抢。那鸢雏鸟说啥呢？鸢雏鸟啥也不说就飞走了，故事就结束了。大家有听懂这个故事吗？鸢雏鸟就是庄子，那臭老鼠啊就是宰相的位置，抓着臭老鼠的那就是惠子。他告诉你，当你觉得那个东西香得不得了，真香定律的时候，在我看来那就是臭老鼠，一点也不香。你干嘛要找老认为说天下的人都跟你一样想要吃那个臭老鼠呢？为什么呢？为什么那是臭老鼠啊？那明明挺香的呀，宰相的位置怎么不香呢？但他说，你觉得香，在我看来那都是捆绑生命，让人失去自由。为什么呢？你在这样的帝王之威前面，你能说真的吗？你敢说真的吗？你最后还不是得迎合他，当帝王要什么你都得呼应他。你怎么敢为了你这个真正的看法你就去得罪帝王？你连这样的勇气这样的自由都不可能会有。这就是当官。换句话说，你有没有发现庄子对官僚系统的那一种彻底的不信任感，他真的是超过其他的思想。他根本不相信人类所建构的官僚系统能够真正的实现正义。不太可能，因为人实在是太自私了。庄子在最苦的地方他发展出了一种最巧妙的智慧。这种巧妙的智慧事实上是以高度的精神修养来维护着自己绝大的精神自由。那只有这样子才能够在那样沉着的乱世里面获得呼吸的可能。好吧，那现实世界中啊，当然影响最大的可能是老子，但是在精神的自由上呢，庄子提供了一个更开阔的视野。我们只能先说到这儿了。